下一趴的，跟你玩一会儿，你要不要带他去逗一下小水？好啊。上楼梯台阶。嗯。台阶。我们来到了一个人的房间。沈月，沈月。哎呦，吓死我了！你出来呀，咱俩有事儿。那个今天晚上晚饭想吃点什么？啊，好吓人哦！哎呦，好浮夸哦！尴尬。你都还没有九月的反应真实。我没有九月。